大家好啊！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哈尔滨人气最旺的美食街啊。现在晚上都快9点了，看这条大街，人气倍儿旺啊！看全是游客，而且还下着大雨呢啊。这个2层是表演节目的，看上边都是俄罗斯的演员啊，歌舞表演。对面就是画眉西餐厅，这是哈尔滨中央大街的一家网红餐厅啊。相当于北京的老莫啊，不过这边价格非常实惠，而且口感也不错啊。对面就是马蒂尔宾馆，也是这个哈尔滨老字号的一家酒店啊。西餐是他家的特色。每天一到下午晚上的时候，这个餐厅对面这2层楼上边就有一个舞台啊，看就斜对面这块都有俄罗斯的演员在上边做歌舞表演啊。所以说底下游客也是驻足观看。别看现在全国各地都是高温啊，但哈尔滨还是非常凉爽的。这个气温才20来度，21、2度啊，尤其这下雨的时候才18、9度，非常凉快。现在对面2楼这是拉小提琴的一个俄罗斯演员。这天气不好啊，白天是下着小雨，到晚上这雨就变大了。但是中央大街这个游客还是络绎不绝啊。在当地朋友推荐啊，我们来到哈尔滨中央大街一家餐厅啊，看这是水爆肚啊，水爆肚这是这饭店的特色菜啊。因为哈尔滨离着这个松花江比较近，这里边的江鱼都是特色啊。这是油炸的鱼下巴，这一个鱼只有一个下巴啊，这里边用了20多条鱼，都是松花江的大鲤鱼啊。用那鲤鱼的下巴炸出来的，提前腌制啊，特别好吃，没有刺儿里边啊。在哈尔滨喝了一款北大汤特产的名酒啊，这是酱香型的，但是它不是53度的，是50度。北大汤君飞，这一瓶250毫升180块钱啊，2盘酒360，不过口感确实不错啊。这北大汤的工艺就是用的茅台的工艺，酱香型白酒啊，你看2盘白酒花了360，这一顿饭花了是878块钱啊。菜品还是不算贵的，你看一个肘子才68，就是那个江鱼最贵，这个酱江鱼是68，鱼下巴是88。酱炖的江鱼确实挺好吃啊，一条10多斤的胖头鱼，你看价格也不贵。这是白天的中央大街啊。上午的时候游客还不是很多，一般都是晚上下午人多啊。这边各种美食小吃都有啊，还有俄罗斯的风味。没事您可以到中央大街来逛一逛啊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再见啊。